中国河北沧州一名男子在街上挑衅交通警员，过程被拍低在互联网流传。亮法之名，我有身份证的，给我录好了啊！我有身份证的。哦，我是亮法之名，我问你有证吗？必须有证，有证拿出证来。你不是牛逼吗？在这三十一三违章了，连证都没有。我跟你连证都没有，你往这站嘛子？六老唱啊，前有六辈短。你这很玩闹，这哪是正式单位？哪是正式单位的？事隔一日，沧州警方在当地一间宾馆将涉事男子拘捕，并将拘捕过程的相关照片上载到官方微博。沧州市公安局指，当时有多人围住交警妨碍执行勤务，其中一名男子不断对执勤交警进行指点并言语侮辱。公安局又指，经调查之后，男子表示挑衅的原因是因为曾经被同一交警处理过，目前案件正在进一步调查。